猫咪可以上床睡觉吗？那猫咪上床睡觉到底脏不脏呢？猫咪在床上睡觉对家人有什么危害吗？正确答案可能出乎你的意料。我呢，从毕业后就进了宠物这行，一晃眼10几年过去了，到现在还是天天跟一群猫咪打交道。接下来我要讲的这几个养猫的忠告，就算你今天不吃饭不睡觉，也要把它看完，因为不会有哪个宠物店或宠物院会愿意免费的告诉你。要是觉得有用，顺手点个小爱心，这样你想看的时候随时可以找到。在猫咪的世界里，一旦认定了你是它亲爱的主人，就意味着要一直跟你在一起，甚至包括吃饭和睡觉。那猫咪上床和人一起睡觉有什么危害吗？特别是家里有老人和小孩的，其实猫咪和主人一起睡觉不但不脏，反而有益健康。因为喜欢猫咪的人肯定会巴不得猫咪每天都跟自己一起睡，而那些不喜欢宠物的人，他们就会觉得太脏了，而且又掉毛，接受不了。其实要想让猫咪上床睡觉的话，只要注意以下2点就可以了。第一个就是要定期给它们打理卫生，每天梳梳毛，上床前把手脚擦干净，不然床上全是猫砂和猫毛。第二个，定期给猫咪驱虫，因为猫咪身上的很多寄生虫都是人畜共患的，不仅会传染给我们的家人，还会引起我们身上莫名其妙的瘙痒。如果你看见家里这个猫咪已经开始出现抓耳挠腮，在地上来回打滚，用头去蹭墙蹭沙发，频繁地啃咬自己的身体，还转着圈咬自己的尾巴，这些情况呀，咱们不用怀疑，这就是猫咪体内外同时有了寄生虫，咬得它非常难受。猫咪它不会说话，只能通过自己的这个肢体动作向主人表达。那咱们去过宠物店驱过虫的家人都非常清楚，便宜的要咱们70、80，好一点的就要100、200，其实根本没有这个必要。今天呢，教你一个好方法，每次驱虫才花1块多钱，我们只需要每天给猫咪的餐盘里面放上一样东西，连续用上3、5天，就可以把猫咪身上的绦虫、蛔虫、球虫、心丝虫，以及体外的跳蚤、虱子、螨虫和未成熟的虫卵都可以清除干净了。这个好东西就是惠胜惠青青，大猫小猫都爱吃，吃饭的同时就把虫子去干净了。如果这个惠青青你那边不好买，或者说担心买到仿冒的，我把它放到我的主页橱窗了，点头像进橱窗就可以带回家了。猫咪身上没虫了，一整年都健健康康的，这样咱们也可以安心抱着猫咪一起睡觉了。学会了记得转发给身边养猫的家人和朋友，他们会感谢你的。